各位早上好啊！开工收网啊，见证奇迹的时候到了。早上的温度是23度，今天就拍全程不断了，全过程了。先收这边有2个，然后是在那边。诶，我第一个应该是在这。第一个在这里啊，有没有货？诶，有这个物种就行。2根，然后是第2个。只有1根。然后来看这边这条沟啊，看看不错吧？看一下这边水比较深的地方有没有货啊？第3个，哇哇，小爆，漂亮！在这里，第4个，也还行哦。第5个，也还行啊。
个，然后是第6个。这里有一个，先过来收这边这一个。第7个。2根，这里是不是还有一个？哦，没有。第8个。然后是这里面还有一个。第9个啊。条子不大，有是有，条子不大。先放这里。第10个。11。一条鳝鱼，一条花花。12。这条子还可以啊。13，这里应该有吧？哦，有。1根。
14。小爆，然后还有最后一个，是这里的最后一个，然后下一个职员6个。再来小爆，只有1根。好，下一个职员了，到达这里了。咱们来看一下这里有没有收获啊？第一个，也有货。第二个，空，这个直接空了。第三个，第四个，有一条花花，怪不得没有。然后还有2个是在下面那里啊，先暂停一下。接着看第4个、第5个，螃蟹，好像有花花。1条花花，2条鳝鱼，这有1条鳝鱼给螃蟹夹死了。这里是一条沟。然后来看最后一个，哇，哦，怎么又是螃蟹？我去，我操！又还有花花，哦，我去，这什么鬼啊这啊？啊，这是螃蟹霸王吗？螃蟹、糖脚鱼、花花，
收工。这还了得，这地方。今天的收获，条子今天的条子不是很大，都是7、8千到1两左右的。然后这个是最后一个笼子搞的螃蟹啊，还有糖脚鱼也是最后一个啊，爆网了。糖脚鱼的话应该有个1斤多吧。这个螃蟹等一下也称一下吧，来看一下今天鳝鱼有多少，6斤半，可以。然后来看一下这个螃蟹，螃蟹有1斤8两。